今天我们来吃奇趣蛋，先吃这个黄色的，小贴画，一个小哨子，一包小糖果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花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披萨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超级飞侠奶酪棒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奥特曼巧克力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麦克风糖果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双色奶酪棒。彩虹棒棒糖。